大家好，我是北元，欢迎来到恶魔果实解说系列。在我们的节目，超人系恶魔果实被分为5个种类，目前为止已经说完了其中的4种，分别是强化型、创造型、融合型，还有影响型。新观众们如果想了解前面的内容，可以回看我们过去的视频。本期的融合型合集，除了给动作配置音效以外，还加入了一名大家非常熟悉的能力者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正题。看过之前节目的朋友们都会知道，前2个大类别分别是创造型和强化型，放在一起会发现一点共性，这2种能力使用起来全部都是靠自己，而最后2种正好相反，他们对身外之物的影响有着不可一世的分量，而在他们夹缝中生存的正是创造型之后承上启下的第3种超人系融合型。这类能力者数量非常稀少，差不多也就10个人出头，看起来每种超人系的元素都混合了不少，给人整体的感觉乱七八糟，但只要认真观察便不难发现，他们有一最明显的共同特点，就是将外界事物融合并为己所用。稀少的融合型可以被分为5个小分支，那么就来看看每个分支都有哪些我们再熟悉不过的能力吧。第1个分支的能力者最为直截了当，能力是通过某种特定的方式直接吸收某种物质。最早出现是在死谷王国，一个张着血盆大口、见什么都得咬一口的怪人，差点就把梅利好吃了。此人正是本国的暴君瓦波尔，吞吞果实让他胃口大开，无论是多离谱、多坚硬的东西都能顺滑的吞咽下去，生存能力堪称一流。而比这点更关键的是吞食之后的效果，瓦波尔的身体可以根据吃的东西进行改造，从而获得更强的战斗能力。比如吃下大炮就长出大炮，吃下自己就变化成更方便行动的身体。另外，不管是物体还是生物，只要吞进肚子里融合一遍，就会吐出一个崭新的合成物。从吸收到融合，再到运用上的反馈，吞食人算是这一分支最标准的典型。第2个能力和他朝相辉映，一个是吃，一个是喝。可要说到实力，或许瓦波尔吃上1年的东西都没法和他相提并论。夏洛特·斯穆吉是 Big Mom 的第14女，至今为止全程酱油。然而超9力的场间依然让他位居将星的第2把交椅。渣渣果实能力和沙沙果实也相似，斯穆吉可以从一切带有水分的地方汲取养分。如果目标是活生生的物体，他会像拧抹布一样把对手榨干，所以一旦被斯穆吉摸到，基本等于完蛋。在榨汁的过程中，脱水人会挤出一种奇怪的果汁，口味各不相同，但从很多人的期待来看，味道应该还是很不错的。除了榨汁以外，在战斗方面，斯穆吉能把吸收的水分全部存储在体内，吸得越多变得越大，需要攻击的时候还能把所有水分一口气全打出去，形成一道威力骇人的水波斩，能吸收，能强化，能输出，非常厉害。最后总结一下这个分支，他们通常需要充沛的物资才方便能力发动，实在没吃没喝的话，对自己使用也是没问题的。目前以弱一强，吸收融合的特点让他们间接具备了变形强化和输出创造2种才能。要不是瓦尔波自己太弱，吞吞果实肯定和炸炸果实一样强势，不然就凭他那2下子，想想也没法从道尔顿手里占到便宜。说到第2个分支，吸收强化这点和上一个能力差不太多，但功能更像一张记忆卡。能力是将一种抽象的东西存储在体内，然后再以各自的形式呈现出来。第1位能力者是草帽一伙的好朋友本萨姆，别名冯赫雷，在巴洛克工作社当差时与路飞他们邂逅。能力是通过触碰别人的身体，把形形色色的样貌、身形和声音完美且永久地复刻在自己身上。想变形的时候，只需要右手轻轻拍下侧脸，然后再用左手复原。虽然不确定能不能变成巨人，但至少麦哲伦这种庞然大物模仿起来都没任何压力，加上对样貌的储存没有限量，耍起阴谋诡计，让人根本辨不清真假。然而提起战斗力，他和寂静果实一样令人堪忧。冯赫雷所擅长的芭蕾拳法很难适应变形以后的身体，尤其是九尾狐的出现，更是让模仿人的地位雪上加霜。下一个能力就强悍了不少，在2年前对付和平主义者的时候，便已经展露出极强的作战能力。乌鲁基是罪恶世代的一员，在他还是超新星的阶段，曾经当过赏金的垫底，而在打败将星的消息一出炉，他的地位就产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果实目前还没有公布名字，姑且称作丑丑果实。原理很明显，乌鲁基的身体好比一台专门记仇的机器，在承受伤害的过程中，他不断积累仇恨值，从而使肌肉爆棚，体型变大，破坏力跃升数倍。当然，能力者必须足够抗打，所以对身材异常威猛的乌鲁基来说相当般配。归纳第2个分支的2种能力，
它们不像前一个分支，并非有灵有整的食物，因此那些被吸收的抽象事物，它们的性质十分重要，既有模仿果实这种战斗上的鸡肋，也有瞅瞅果实这样的猛男宝藏。第3个分支和前2个类似，但融合的更为彻底，能力是通过稀奇古怪的方式直接跟别人合体。只可惜这么有意思的能力，居然就给了2名无关紧要的龙套角色。第一人是来自伟大航路的杀手凡克兄弟，兄长凯利身材矮小，但性情极为残暴，与彪悍却温顺到不想战斗的波比产生鲜明对比。夹克果实将双方的残暴与彪悍成功的交融在一起，能力是让凯利变成一套夹克，紧紧地穿在弟弟身上，随后便可以嗜血的天性肆意掌控强悍的身躯。不过这个能力有2个盲点，第一是他能不能继承果实能力，第二就是他能否支配宿主的全部意识。但凡沾上一条，夹克人的实力就很可以了，否则的话便华而不实。毕竟没有人会像他弟弟一样全心全意的配合，而穿到不够强的人身上又没多大用处。所以凯利如果没有这个又强又听话的弟弟，能力的使用条件很可能会变得非常苛刻。比他厉害的是下面一个，亮点在于能参与融合的人数较多。Big Mom 的第39子夏洛特纽士能通过自己的混合果实与9个同胞兄弟姐妹合成一个巨人。这几位原本看起来只能被文斯莫克姐弟一拳砸死一个的家伙，在合体之后更是占据了上风。这种实力上的飞升，纵横四海也只有4档能力。混合人和夹克人有个相同的问题，就是他能否强霸他人意志与其结合，还是必须得依靠自己的小兄弟。这些疑问至今为止都还没有答案，但看这龙套的样子，估计是会不了了之了。说到倒数第2个分支，一共有3名能力者，和前几种有很大区别。能力者本身并不具备吸收融合的才能，相反，这种能力被附加在某种物体上。光月御林的家臣忍者雷藏就拥有这样的能力，卷卷果实让他能随心所欲地操控卷轴，外界一切伤害和冲击都会一下子被封印到他的卷轴里面，一旦抓好时机，就能原封不动地还给对手。形容起来简简单单4个字：借力打力。目前来看，卷轴的容量深不见底，赤选人将黄人的光波、轻质的冰块遇上卷轴人，没准全都会被他封印进去。唯一有效的应对方式，估计也就是肉搏。总体来说比较赖皮。比起雷藏，第2人能力更复杂一些。Big Mom 的第8女夏洛特布雷是静静果实能力者，她所掌控的镜子共享着一个虚幻空间，布雷便是连通现实世界和镜子空间的中间人，整座蛋糕岛都布满她的天罗地网。布雷身体就像把钥匙，和她在一起便能在现实与虚幻之间自由穿梭，透过镜子可以看到对面的一切光景，所以无论是赶路还是搜集情报都很有用处。另外，镜人手中的镜子具备2种非常棘手的功能，一是反弹各种攻击效果，二是通过镜子把别人的样貌折射到其他物体上面。简短说明，就是一个能给自己和别人一起变形的模仿果实。穿越、反打、模仿3种功能一气呵成，全都汇集在布雷的镜子上。毫无疑问，这颗果实真心很强。说到这一分支的最后一人，什么安徒生格林童话，被他手握一本，应该都能美梦成真。夏洛特·蒙多尔是 Big Mom 的第18子，一副恶魔小手的晦气脸，能力却很斯文，因为吃下输出果实，能够自由地控制书籍，由此得名文书官。书籍人可以让书中世界与现实强行互动，书中的规则铁打不破。路飞身为橡胶人，连胳膊都快扯断了，也挣不开蒙多尔一颗小小的钉子。为了伺候收集生物标本的木线，蒙多尔用能力把各种活体标本囚禁在书里，积累成了一座图书馆。这种能力具备强大的幻术效果，会让人沉浸在书的世界无法自拔，以至于对自己身处的险境毫不知情，任人宰割。打破困境有一个方法，就是冒着烈火焚身的风险把书烧了。虽然蒙多尔主动出击的作战能力很难体现出来，但从他对外联络、建设监狱的功劳来看，应用还是非常广泛的。总结3个人的能力，他们各自具备从一种物质开辟空间的功能，能力将现实与虚幻世界融为一体，完全不亚于那些本体就享有融合特性的能力者。第5个分支更上一层楼，甚至可以说是融合型的巅峰。他们以4海为家，融合目标遍布天下，能力是从中抽取一种力量，并分配给周围一切事物，产生不可思议的效果。这一分支目前一共3名能力者，第1人是恐怖3维帆船的主人，曾经的王下七武海月光莫利亚。草帽一伙在他手上吃了不少苦头，
整座岛屿大小 BOSS 全都是他影影果实的一份子，拥有极强的统帅能力。对于一般人，影子是再平凡不过的物质，但对于影子支配者来说，这便是他分配力量的核心媒介。被莫利亚处理过的影子会继承主人的性格和行为特征，把它们放在尸体里，就会像具僵尸一样活动起来。影子越强，容器也就越强。只要被授权的领头人发号施令，容器就会无条件的服从。所以莫利亚身上配着一把剪刀，目的便是剪掉别人的影子，为己所用。如果影子被抽走，会瞬间昏迷。这个阶段，莫利亚要是起了杀心，对方是没有抵抗力的。不过一旦影子的主人死亡，被半天剑搞活的僵尸也会跟着断气，所以莫利亚才不会大开杀戒。被抽走影子的人不能被镜面反射，而且惧怕阳光，身体会被晒得灰飞烟灭，从此只能在黑暗中生活。他们的僵尸虽然不能继承任何果实能力，但莫利亚可以通过改变影子的形状，纵使僵尸变形，来实现一部分僵尸能力者的战斗习惯。像路飞的橡胶果实、巴法罗的转转果实，这些变形能力应该都是莫利亚的最爱。另外，僵尸其他的重点还不光是继承战斗果实，最主要他们死不了，唯一的对策就是把盐分塞进嘴里，再把影子逼出来。吐出的影子会自动飞回原来的主人身边，但中途是可以被截获的，这点容易被对手所动，装在体内就会获得强大的战斗力。前提是新的宿主必须有非同寻常的意志，所以这招是把双刃剑。最后无论是路飞的梦魇模式，还是莫利亚过分的高估自己，这把双刃剑都害得他输在了自己的能力上面。综合评价一下，影影果实的机制算是所有恶魔果实里面最复杂的一颗了，但即便如此，也只是说到一半。按照我们系列原创的说法，除了融合型，莫利亚还具备5类超人系的另一种功能，它基本算得上是特殊型的能力者，具体如何以后再谈。先来看第2类，这名黄级强者正是我们之前5次提到的 Big Mom。夏洛特玲玲从年幼时期就是个彻头彻尾的怪物，有一天她毫无头绪地获取了山老的融魂果实，从此便有了掌控灵魂的能力。一旦有人心生畏惧，灵魂就会被他抽走。在绝大多数情况下，这招都是一招毙命的必杀技，只有万里挑一的硬汉才能抵挡。Big Mom 的摄魂过程有点像莫利亚剪影子，但它可以按量抽取，被抽走的灵魂越多，所剩的寿命就越短。这些灵魂可以用来分配。莫利亚是用别人的影子来建设僵尸大军，而 Big Mom 是通过抽取的灵魂来构建他的童话世界。被分配到灵魂的物质会显露人性，变成童话中那些会说话的物体。霍米兹是他们的名字，这些家伙对 Big Mom 言听计从。一旦把灵魂分配到烈焰、雷云和巨浪上面，这些自然界中最恐怖的元素就会成为他的帮手。所以灵魂操控人完全可以看作是一堆自然系大佬的混合体，除了不能变身强化肉体以外，各方各面都非常变态。被娜美侧粉的宙斯是唯一敢于反抗主人的 bug， 可见这一分支最大的短板就是能力会被他人利用。不过分配力量的融合方式赋予他们一支强大的军队，光是手下一个兵就够对手喝上一壶的。至于最后一位能力者，虽然没展现和前2人媲美的战斗能力，但在力量的分配方面与他母亲几乎完全一致。夏洛特·布林是 Big Mom 的35女，拥有3眼族的血脉和记忆果实能力，手中可以放射一种光丝，辐射到对手的话会对他们的记忆产生影响，造成有效的干扰作用。严格意义来说，通过光线释放魔法这点，把布林归类到创造型的魔法师行列也未尝不可。但他真正的力量并不在这里。记忆改造人的双手可以强行插入别人的大脑，将对方的记忆像胶片一样拉扯出来，然后随意的进行删减、植入和改造。对方被洗脑完成的一瞬间会马上昏倒，跟摄魂和剪影子的结果基本一模一样。好在布林本性善良，没有滥用，如果他到处篡改别人的记忆，终将会引起天下大乱。所以融合型最后这一分支，他们是所有恶魔果实里面最擅长统治的能力，将力量提取，再进行各种分配改造的高级操作，甚至可以让能力者拥有一个强盛的国家。总体来说，12个融合型能力，核心是让外界事物为己所用，通过各种各样的形式来达成变身、输出和分配的效果，跟单凭自己就发动能力的强化型和创造型有着本质上的差异。至于超人系的最后2个类别，他们的特征又完全不同。这些能力者只负责影响外界。那么接下来就要提到融合型之后的第4种。如果想了解第4种超人系能力，可以回看我们第12到14期的视频。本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恶魔果实系列制作不易，大家喜欢的话别忘了点赞关注我。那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